依旧是拿到篮板球之后再起，还是没有长篮板呢，是曾凡仁拿到，因为又是一个干拔的中距离跳投，好球啊！这也是完完全全啊，比赛感觉和状态都不太好。这球断掉了，好球！反击的上篮啊，确实这一次的打成呢，也对于整个蓝鹰队来讲非常的关键。这球打进之后呢，四人队也直接叫停了。这一次的投进呢，也是让四人队继续保持着一个四分的一个差距。第三节比赛在最后的十分钟，左右两侧的这个下掩护，这是一个类似于 Diamond 战时的战术啊，外线的出手同样也拔进。卡日内线打得很细，好球，57-56，长篮板的是这边的南京队拿到，转换进攻，林威同样也是干拔起来中距离，好球。记得示意把节奏稍微缓一下，上线的打左侧的手，一手的交地，用15-61，这对于他来讲，可能上100次只会出现一次上篮不进啊，而且是一个完完全大空篮的机会。这样的话得叫暂停，我觉得这个暂停来的有点晚了。篮板球方面呢，南京队这边是渐渐反超了，突进来，这一次的上篮同样也有，外线三分球出手还是没有，继续被篮筐给拒绝，转换进攻。韦少这边反击的上篮也打成，10-0，左侧的梯形掩护，然后再找到屋顶家，这是连续的两个掩护，外线的三分球给布莱克林，那球是假的。那这一次的战术呢，被称作为 stagger 啊。因为走底线，还在观察这边队友的行踪，这球直接顶着防守直接上啊！我天哪！再转到林威这一点，林威示意二要上前做掩护。第一时间没传底角的机会，大空位三分球，这球怎么能放呢？整个四川队的联防是有问题的。你说，我真的不觉得南京同济他们破的这个联防破的有多么的。这样看这次三打一啊，反手的上篮打成，102-90，再给到林威，同样继续进行进攻时间上面的消耗，基地再给到曾凡日，哇，连拿6分。